稷下学院呢，建于北海之滨，由庄周、夫子、墨子三贤者所创立，以有无相生的观念培养了不少英雄。比如说我，天才少年东方耀。要通过入学考试呢，就得看你能拿出什么样的宝物了。不是吧，这是入学考试居然要打星皇神兽。冷静点，他没看起来那么可怕。要小心避开他的重击。好枪，又有瞬间之月，感觉充满了力量。破魔之剑，快上，就是现在。居然还会这种。支持风暴龙王怎么会出现在稷下？快闪开。王者峡谷究竟发生了什么？这个源头还是在那个地方。长安久违了。他的考验会不会太难了？留给我们的时间不多了，再说他可是我看中的人，绝对没问题。还是有点替他担心，贤者把这么困难的事交给他。星光荡开宇宙，少年闪耀其中，而且还有我在呢。希望他不要像你一样臭美。ラジオで宗教放送？なんだこりゃ。
よく見ておけ。これが人体錬成、神様とやらの領域を犯したトガ人の姿だ。降りてこいよ、土産流格の違いってやつを見せてやる。Is now live.
曾听见来自深空的呼唤，他们说一起守护世界吧。我回应了期待，并为此努力训练，终于在那天通过了修正者的测验。时空轮转，未来偏移，而修正这错误的轨迹是我们的使命，也是我们汇聚于此的羁绊。该出发了，不如你来当我的助手吧。我也好好表现吧。我可已经不算小孩了，这里很安静，只有你和我呢。你就是新来的管理员吗？梦想中的梦想是要去追逐，全要改造完成，做好觉悟吧。我会结束这一切。痴寒肆虐，守护之时已至。管理员，让我们携手共战，修正未来。现在是我的回合，下一个挑战者棋局无常，心急虚胜，感觉一个能打的都没有了。将军，抓住你了。好好享受吧。这是我的答案。为了那些重要的事物，能升级为炼狱咒王龙天浴火之行。上了，我明白。千羽子来喽，全力支援。好哎，接招吧。Blazing expedition since joining the crew? Let's get going! One of them is carrying a seed of ruin.Which will bring about our end. We'll show them what is this expedition. Disappear among the sea of butterflies.Never conceal their desire to control the heavens. So why would I?